红威水鱼裙边。水鱼的脚爪壮实丰满，肉质细嫩，柔软的裙边更是脍炙人口。这道红威水鱼裙边把水鱼的鲜美发挥得淋漓尽致，不愧为湘菜中的上品。它的原料有水鱼裙边500克，小白菜包500克，鸡肉100克，五花肉100克，蒜瓣50克，水发冬菇50克，葱姜各10克。它的调料有料酒50克，精盐5克，白糖25克，味精1克。另外还有酱油50克，香油15克，湿淀粉20克，胡椒粉1克。制作的时候，蒜切片，姜切片，葱切段，把香菇去蒂，把水鱼裙边、鸡肉、五花肉放大碗中，加入葱、姜、冬菇、料酒、精盐、味精调味儿，之后放入蒸锅中，用大气蒸透。再剪出葱姜肉片儿，锅上火，放入清水。把白菜包焯水，锅放底油，上火烧热，放葱花煸出香味儿，加料酒，再加入酱油、醋、清汤、精盐、胡椒粉，烧开后把裙边香菇倒入锅中，烹料酒，加味精、清汤，改小火微烤。
直至汤汁浓少时，淋入水淀粉勾芡。出锅之前，淋入香油装盘即可。制作这道菜的关键是煨，大约要用小火炖3到4个小时才行。它的特点是咸鲜滑润，营养丰富。